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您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谢谢。春天雨水比较多，空气潮湿，而且温差大，特别容易感冒、咳嗽，甚至有些人反映肺都要咳出来了。咳嗽问题其实是肺的问题，想要从根本上解决痰多咳嗽的问题，我们就要从润肺、清肺热开始，保护肺部健康，才能够从根本上解决咳嗽的问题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清肺润肺的食疗方，这个方法可以帮助我们快速的排出痰多，缓解咳嗽的问题。用到的食材简单又便宜，而且特别的好喝，还管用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做法吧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一个梨，先把皮消除干净。梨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吃的一种水果，肉质细嫩，香甜多汁，有着丰富的营养价值。梨有解渴、润肺、止咳的作用。梨含有大量的水分，可以改善口渴，或者是运动后我们在食用梨都有很好的解渴作用。另外，梨中含有糖分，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补充能量，缓解疲劳。梨能够很好的去痰止咳，对于咽喉有保护的作用，对于肺热或者是肺燥所致的咳嗽、咽干、口渴等症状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很多人在吃梨的时候喜欢把这个梨皮去除干净，如果可以接受的情况下，这个梨皮可以不用去。梨皮可以起到很好的清热润肺的作用，能够有助于降低体内的虚火，缓解上火导致的喉咙干痛、头痛、头晕等现象。去皮后的梨，我们把果肉切下来，然后再把它切成小块，切好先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来准备4个马蹄，马蹄也叫做薄荠。马蹄是一种可以当做水果来吃的，也可以当做蔬菜来吃的食物。平时适当的吃一些马蹄，可以把身体里面的毒素和垃圾更快的排出体外。马蹄它的营养特别的丰富，功效也是特别的多。马蹄中含有一种抗菌物质，能够抑制有害菌种对身体造成的侵害，降低血压作用很强，还能够避免乳腺癌肿、食道癌肿、肺部癌肿情况发生，是一种很好的预防疾病的食材。马蹄它是一种寒性食物，下火清热效果非常的好，能够补充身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。如果出现感冒、发烧问题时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吃一些马蹄，可以帮助消化、去除胀气、通便、解除毒素、凉血。马蹄也被称为是肺部吸尘器，它对肺部非常的有好处。如果咳嗽、痰多的时候，可以吃一些马蹄，对于清肺热、清肺痰、止咳、化痰效果非常的好。马蹄有润肺、化痰、生津的作用，所含的纤维素以及粗蛋白能够很好的促进大肠蠕动，所含的粗脂肪增加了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富含的纤维素和薄荠因等活性物质对于降血压有非常好的效果。高血压患者平时也可以把它当作水果来吃。马蹄去皮后，我们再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直接装入碗中备用。再来准备5克的百合。百合是一种药食兼优的滋补佳品，四季皆可应用。百合具有宁心、安神、美容、润肤、润燥、止咳、化痰等功效。百合含有的莲叶质具有润燥清热的作用，尤其是在春季食用，滋补润燥的效果会更加好，是缓解肺燥、咳嗽等症状的天然食物。百合还能够清心安神，可用于余日末梢、神志恍惚、失眠多梦、心情郁郁等病症。另外，百合含有多种生物碱，对于白细胞减少症有预防作用，能够升高血细胞，对于化疗以及放射性治疗后细胞减少症有治疗的作用。
百合在体内还能够促进增加单核细胞系统的吞噬功能，能够提高机体体液免疫能力，因此百合对于多种癌症均有较好的预防作用。我们先把百合清洗干净，然后也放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再准备5克的枸杞。枸杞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很常用的滋补品，尤其是能够滋补肝肾、益精、明目和养血，能够增强人体的免疫能力。对于脂肪肝和糖尿病患者也有很好的辅助治疗。另外，枸杞还能够美容、养颜、延缓衰老。枸杞中还含有提高呼吸道抗病能力的胡萝卜素，在人体内转化成维生素 A， 具有维持上皮组织正常分化和生长的功能，可预防呼吸道感染，提高呼吸道抗病能力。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可以多用枸杞来泡茶喝，对于我们强身健体、提高身体免疫力有非常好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化痰。枸杞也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。清洗干净的枸杞和其他食材放在一起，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这个水的量可以多加一些，我们只喝这个汤水就可以啦，特别的好喝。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上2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也可以在下方点赞、评论、加1，感谢您的支持。20分钟后，我们再加入少许的冰糖，给它简单的调一下味。冰糖也是可以入肺，具有润肺、止咳的功效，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无痰、痰中带血以及咳喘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我们把冰糖搅拌至融化就可以啦，然后直接装碗就可以喝了。我们喝的时候可以只喝这个汤汁，非常的清甜好喝。里面加入了马蹄、雪梨还有冰糖，口感非常的好，连小朋友都特别的爱喝。这道汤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，马蹄搭配雪梨这样煮水喝，不仅可以滋润我们的肺部，还能够起到止咳化痰的效果。加入了枸杞，还有润湿化痰、养肝滋润肺部，尤其是到了这个季节，经常会咳嗽痰多，我们可以经常用梨搭配马蹄这样煮水喝，给家人和老人喝，效果都特别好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化痰。隔3差5的煮一次来喝，对于肺部有非常好的保养保健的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哟。好啦，今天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